河南的父老乡亲们大家好，我是澳大利亚豫商总会会长毛佩。我是阿根廷广东商会会长李永辉。匈牙利豫商联合会。我在阿根廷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。我在韩国首尔。加拿大温哥华。我在英国诺丁汉。在墨尔本。我在法国巴黎。我们在新西兰奥克兰。在大阪。身在海外，心系祖国。身在海外，心系祖国。虽然远在他乡，但我们始终不忘家国。祖国的强大是我们这些海外游子在外漂泊闯荡的底气。衷心的祝福我们的祖国母亲国泰民安，繁荣昌盛。恭祝中华人民共和国七十五华诞生日快乐。愿中国七十五岁生日快乐，人民幸福安康，国运昌隆。祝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，七十五华诞永续辉煌。恭祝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。恭祝祖国国泰民安，繁荣昌盛。祝愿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，国泰民安。恭祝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，七十五华诞生日快乐。恭祝伟大祖国繁荣昌盛。祝祖国繁荣昌盛。祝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。七十五华诞生日快乐。七十五华诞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。繁荣昌盛，国泰民安。